Hello, 大家好, 这里是丫丫Mandarin. Today, we're going to learn HSK 3, Lesson 5, 第五课. 我最近越来越胖了. Part 1, 复习, Review. 比赛, 照片. 年级 幼 聪明 热情 总是 回答 饿 超市 蛋糕 年轻 认真 客人 一 这张照片是我姐姐11岁那年照的，那时她正在读5年级。 照片上的姐姐又黑又瘦，看看现在的姐姐，又高又漂亮，大家都喜欢她。姐姐A 现在又高又漂亮。 2. 3月15号早上，她正要去上班的时候，看见男朋友拿着鲜花站在门口，她一下想到了，今天是她的生日。根据这段话可以知道。 B 男朋友要送她花。3. 客人有问题的时候，他总是热情回答。客人喜欢这样的服务员，经理也喜欢这样的服务员。 根据这段话可以知道，B 大家都喜欢这个服务员。4. 王老师有个20岁的女儿，现在读大学3年级，又聪明。 又漂亮，学习也很努力。王老师的女儿A 很年轻。Answers to Lesson 4。那个笑着。 站在桌子旁边的人是小丽。那个坐着手里拿着筷子的人是小刚。那个穿着衬衫的老人是小丽的爷爷。有着一头白色卷发的。 是小刚的奶奶。Part 2 词汇 Vocabulary 发烧胃照顾 照顾
用用感冒感冒季节季节当然当然春天春天草草夏天夏天裙子裙子最近最近月月 Part 2 词汇 Vocabulary Text 1发烧发烧了发烧了发了三天烧发了三天烧有点儿发烧有点儿发烧前几天有点儿发烧前几天有点儿发烧为为你为你为你买礼物为你买礼物为妹妹做蛋糕为妹妹做蛋糕这是我为你买的绿茶这是我为你买的绿茶Part 3, 课文, Text 1, 在小丽家, at 小丽's home. 我听说你身体不舒服,怎么了?前几天有点发烧,现在好多了。喝杯茶吧,这是我为你买的绿茶。很不错，谢谢，我要吃药，不喝茶了。那喝杯水吧。好的。Part 4, 语法 Grammar 4.1 了表示变化了 indicating a change 上个月很冷，现在天气不那么冷了。我前几天有点儿发烧，现在好多了。我现在喜欢夏天了。这条裙子是去年买的。今年就不能穿了。Part 2, 词汇 Vocabulary, Text 2 照顾照顾小孩照顾小孩照顾小猫照顾小猫照顾得很好
照顾得很好。我儿子生病了，我要在家照顾他。我儿子生病了，我要在家照顾他。你们家谁照顾你？你们家谁照顾你？用，不用，不用，不用上课，不用上课，不用吃药，不用吃药，不用去医院，不用去医院。感冒，感冒药，感冒药。吃感冒药，吃感冒药。我儿子感冒了，今天吃了感冒药，现在好一些了。我儿子感冒了，今天吃了感冒药，现在好一些了。Part 3, 课文 Text 2, 在打电话 On the phone. 对不起，我明天不能和你们出去玩了。为什么？怎么了？我儿子生病了，我要在家照顾他。他吃药了吗？要不要去医院？不用去医院，昨天吃了感冒药，现在好一些了。那我们下次再一起出去玩吧。Part 4, 语法 Grammar 4.2, 越来越 plus adjective or mental verb.The structure 越来越 plus adjective or mental verb. 越来越 plus adjective. 越来越 plus mental verb. 我认识的汉字越来越多。你越来越漂亮。我越来越喜欢运动。我做的饭越来越好吃。Part 2, 词汇 Vocabulary, Text 3. 季节春天夏天四个季节，四季。哪个季节？哪个季节？不同季节，不同季节。你最喜欢哪个季节？你最喜欢哪个季节？春天是我最喜欢的季节，因为不冷不热。春天是我最喜欢的季节，因为不冷不热。夏天是我最喜欢的
季节。因为我可以穿裙子。夏天是我最喜欢的季节，因为我可以穿裙子。当然，你最喜欢哪个季节？你最喜欢哪个季节？我最喜欢的季节当然是春天。我最喜欢的季节当然是春天。我可以去外面玩吗？我可以去外面玩吗？当然可以，当然可以。草，青草，青草，小草，小草，草地，草地，绿绿的草，绿绿的草，草和树都绿了，草和树都绿了。Part 2, 词汇 Vocabulary, Text 3, 裙子，穿裙子，穿裙子，买裙子，买裙子，一条裙子，一条裙子，这条裙子，这条裙子，这条裙子有点小，这条裙子有点小。Part 3课文 Text 3在小刚家 At 小刚's home 你最喜欢哪个季节？当然是春天，天气不那么冷了，草和树都绿了，花也开了。我最喜欢夏天，因为我可以穿漂亮的裙子了。那我也喜欢夏天了。怎么，你也有漂亮的裙子？不，我喜欢看你穿漂亮的裙子。Part 2, 词汇 Vocabulary, Text 4 最近，最近几天，最近几天，最近几个月，最近几个月，我最近有点累，我最近有点累。月，越来越胖，越来越胖，越来越漂亮，越来越漂亮，越来越好，
越来越好，越来越好吃，越来越好吃。我觉得你越来越漂亮了。我觉得你越来越漂亮了。我最近越来越胖了。我最近越来越胖了。我做的饭越来越好吃了。我做的饭越来越好吃了。Part 3, 课文 Text 4, 在小刚家。At 小刚's home. 我最近越来越胖了。谁说的？我觉得你越来越漂亮了。你看，这条裙子是去年买的，今年就不能穿了。那是因为你吃的太多了，少吃点儿吧。我做的饭越来越好吃，我能少吃吗？ Part 5, 俗语 Common saying 药到病除 English meaning The saying means a disease is cured as soon as some medicine is used. It is used to describe a skillful doctor.Who can prescribe just the right medicine. Now, it is also a metaphor of one's ability to find the crux of a problem and thus solve it immediately. Part 6, 练习 exercise. 根据给出的线索，一起完成下边的故事，并补充结局。注意用上越来越和了。Complete the following story based on the hints given and add an ending. Make good use of 越来越 and 了。冬天快到了，天气。小红起床起的。以前他六点起床，现在。以前他常常运动，现在。因为天气冷，所以小红吃的也。以前他晚上只吃一点儿米饭，现在。一个月以后。This is the end of the lesson. See you next time.